如何在宿舍修好一架穿越机？准备好焊接组装设备，拆解飞机顶板，拔掉连接线，取下飞控，观察一下电条，电烙铁开机，吸油烟机开启，取下受损电机的焊点，整理焊点变得圆润，取下受损电机，安装全新电机，测量需要的长度，剪线、包线，预先上锡，开始焊接。焊接完成，使用小风扇清理一下锡渣，使用万用表检查是否短路。电条上电测试，飞控电条上电测试，地面站调节电机转向，最终测试。小飞机满血复活。